第十三题，水蒸气是看不见的，而且一个水分子 H2O 非常非常的小。当水蒸气在空气中遇冷，会失去热能并减少其活动力，于是水蒸气凝结成了小水滴，透过光线反射形成我们看到的白色雾气。算算看，在一毫升的水中约有多少个水分子，算多少个就是要算摩尔，化学上摩尔就是个数，个数就是摩尔。那么我们算摩尔的方法有一个叫做我们的质量去除以原子量或分子量。这题是计算水分子，所以要除以分子量。水的分子式是 H2O， 那么一个氢的原子量是1，有两个氢，那么氧的原子量是16，加起来分子量是18，所以水的分子量是18。那么我们有一毫升的水，那么这是多少公克呢？根据公式 D 等于 V 分之 M， 我们晓得质量就是我们的体积去乘以我们的密度，我们的体积有一毫升，一立方公分，蜜水的密度是1，所以出来有一公克，所以我们就知道水的摩尔数是1除以18，有这么多摩尔。一摩尔是6乘以10的23次方个，2摩尔就乘2，3摩尔就乘3，要摩尔来算个数，就是摩尔数乘以6乘以10的23次方个。我们现在有这么多摩尔，去乘以6乘以10的23次方个，就是有多少个。所以第13题问我们说，算算看，在一毫升的水中约有多少个水分子？我们答案选的是 A， 1除以18乘以6乘以10的23次方。